这首歌叫做《播音员》，一开始有口白，是梁山兄爷口白，唱歌的人嘞，陈思安，很有味道的一首跟播音员有关的歌。现在要一开始听这个，是因为这首歌唱出这些播音员的心声。哎，不过其实那天那天跟我讲，无啊那难，我家己伫咧做这部，其实是快乐的时候多很多。要说出有心酸，好像自己还说不出来。反而今天已经在节目现场这位，我觉得他心酸还比较多，因为明明今麦都播音伫咧 Q 嘞，播音惨哩做播音，结果好我俩来家。Hello， 小游你好。大米你好。你是会晓台语的，还是讲主要拢用国语？甲爸母是用台语，啊，甲囡仔拢用国语。好，所以我这个属于中间年代的，都唔知要用多一个语对无？对，用国语较济。大部分是安尼。嗯哼，啊，不过因家阿公阿妈呢，变成因的唔知要讲啥物呢？啊，因为伫个学校拢是教国语啊，因无咧教，起码是幼稚园啊，所以无咧教台语这个部分啊。哦，对哦，一直到国小的豆豆会有母语啊，哈。嘿啊！啊，即马无甲阿公阿妈住啊，啊都嘛阿公阿妈嘛无通啊，甲伊讲台语啊。我听你讲的这个腔啊，这个说话的方式，咱的南洋电台，咱的宜兰的朋友应该听得足亲切，因为你是在地的宜兰人。一半一半啦，啊，不过足济人拢讲我的腔是会讲的腔，因为我妈是嘉义人，我的腔是较。接近迄个南部的腔啊，不是宜兰的腔啊嘞。是哦，对。小游，你这少年的呢？不过我会知影你是你已经全职务农啊，啊嘛几啊年啊哦。那全职来讲是其实是第三年尔啦。哼。啊，进前拢是人讲的半农半的，确实较济啦。哼哼。对啊。只是讲你讲妈妈是家己，啊，不过你细汉出世伫宜兰是不？甘豆嘛，拢会到做田。做田细汉的印象是足少足少啦。啊，其实我拢伫个台北的迄个三林埔大汉。哦。迄几年其实拢是寒暑假转来安尼。哦。我的印象是拢伫个遐较济。哈哈。对啊。今仔日来到这部中，甲咱开讲的是游乐园有机农场的游胜渊，大家拢叫伊小游。你即马今年几岁？拍摄今年36岁哦，看起来很年轻。我觉得务农虽然晒得黑黑的，可是那个皮肤还蛮光滑光亮的，不错。36岁，所以为什么也选择要来做全职农夫？等爱的宜兰，因为宜兰，我细汉对宜兰的印象非常好啦。嗯，对啊。在第二季咱的迄个回忆拢是足快乐，足快乐，拢伫个耍啊、佚佗啊，啊都会足介意宜兰这个所在，啊所以足早以前就想讲，若有机会，我都要转来宜兰生活。哦，啊要生活都爱趁食，趁食来讲，都找一个家己较有兴趣的工课来做。嗯，啊，都一直。经过一段时间，就变讲即马伫做田了呢。嗯哼，有兴趣诶，只是迄个有兴趣是安那发觉讲是有兴趣做田。兴趣做田，其实我差不多伫个20几岁，伫个读大学5年级诶时阵，迄阵研毕嘛。嗯。啊，就伫想讲人生短短，啊是到底是要创啥物，啊嘛毋知要创啥，因为。咱自细汉读书，就是一直读，一直读，嘛无甲你讲，你以后要创啥，啊你要安那去发掘你的兴趣，嗯，啊，就忽然间，就感觉到，敢那是农业这个部分，甲我较合，嗯，啊是讲，因为我本来就是农家子弟，所以迄个血液内底，就感觉做田这个代志是上自然的代志，嗯。啊，对，所以才会想讲要来做田这个工课安尼。嗯，你的肝哦，即马伫咧录音室、播音室内边有冷气，不过你的肝嘛已经憋出来啊，在鼻头好大，好几颗汗。
所以这个务农哦，其实你无得惊辛苦的呢吼。即马做田其实是无话辛苦啦，拢干嘛呢？拢那个机械化，对啊，要做的都是迄几项安尼，对啊，你爱烦恼的顶多是另外一件代志安尼啊。没。对啊，其实迄个是上重要的安尼。对对，所以你家己嘛拢完全是处理家己销售迄部分呢。嘿，对，大部分的人客拢是伫个台北较济啦，啊，有一部分是伫个中南部安尼。对啊。我是想讲哦，透过游乐园有机农场嘛来熟悉，看麦阿公像小游你的整个经营的模式，怎么样可以这样撑起一个家？你真正厉害是两个小宝贝，也还蛮小的，应该嘛算是你来宜兰选择要务农了。加个生小的是吧？很小哎、欸。那个大的现在五岁，大概就是他一出世，我都搬回来宜兰，差不多五年前啦。嗯哼，对啊，迄阵都决定讲要举家搬迁，拢回来才生活呢。啊，细汉的都是伫个宜兰出世安尼。嗯哼，我拢定伫咧 FB 啦，你的游乐园有机农场有看到你的龙影，你的员工做工课画面。我讲员工都是激励这囡仔，其实因看起来拢好快乐，在田里面在体会一些比如说插这个什么种菜、种树苗、种菜苗什么的。你让他们你很放心的让他们在田里面这样玩。从小是、啊、主要是因为你无时间好去教，去教因好因点厝诶，所以规个拢出来田里好啊，是啥物情形啊？迄是要安那处理较好？啊，因为伫个庄卡，你要耍诶物件都是嘛毋知要耍啥，伊都你嘛无甲讲叫伊耍啥，伊都去钓定诶，看到我诶物件都去耍，有土都去摸，啊有扫帚都去扫，啊是有草都去挽，有花嘛去挽安尼。啊，这都甲我细汉时阵寒暑假诶时阵同款诶经营，我嘛是。就欢喜看到因安尼生活就快乐个安尼，系、啊、只是讲为什么你的选择你的种植方式是有机，这嘛算是真大的决定。因为这个你讲辛苦，应该主要这个部分嘛是非常辛苦，因为除草啦，因为不用农药嘛，一寡这个生产过程里面有机种植不用农药、不用化肥的话，是辛苦的吧？你为什么有这个决定，然后这样一路走过来？其实因为做田这个代志不是一个偶然啦，拢是要经过思考啦。所以你讲的做友善啦，是有机这个部分。有一部分是讲，你若要做全油啊，你都要大量生产。大面积生产。你一开始你无可能讲有迄个资本啊，去做这个代志、对啊。啊，以水稻来讲，你若要干那种稻啊、高农花，要撑起一个家，你上无嘛要做十几家，才有迄个收入。啊，怪家己合机械才有赚。你若讲该做友善啊、有机，你都做一个三家、五家。你因为你的产量较低，你的单价较悬，你都。这个情形之下，他也是撑起一个家的基本收入、所以这个也是现实面的考量、跟什么环境啊，跟其他人想说为了保护环境、其实是不太一样的目的啦、对吧？先为做现实的部分思考，所以这嘛是选择有机的主要的决定啊。结果嘞？不过你对于这个环保意识的这部分，刚好嘛是跟这个最后经营有机农场，因为互相的影响是啥物？你家己的看法？我看你家己哦，伫你的网站，你有讲到游乐园，你这个有机农场的愿景是讲在保护农田、不受农药化肥的污染下，让大家享用物美价廉的健康农产品。真的是很务实的感觉耶，就是没有农药化肥污染，对，然后物美价廉，这是我感觉是真好的目标，真大的目标。对啊，其实以我自己来讲，
保护环境、保护生态是。是一个附加价值啊、哦，因为我知影友善啊是有机的农产品拢足贵哦。那伫我未做友善的有机的时阵，我看到这个一公斤百几块的米，嗯、我都买袂落去。嗯嗯对，所以我想讲，啊，干么一定爱遐贵？嗯，啊，我会使赚较少的，啊，我做较济卖较济，我嘛同款有迄个收入。嗯，安尼嘛是会使互人食得起。卖讲贵三三啊，啊拢是迄个金字塔比较上层的在买，安尼嘛是无较好安尼啦、嗯嗯嗯，所以才会讲卖一个介绍较亲民的价格、嗯嗯、来互大家享用安尼啦，哎、嗯、呀。嗯会当好大家拢享用得到，比较容易亲近的，然后自己还是可以照顾起一个家。对对 对, 對，所以都爱给种这侪的对啊啦。所以今嘛都爱变个五家，加勉强维持那个一年的那个生活开销了、哦啊。好五家，其实。小游你种作唔拿五家，还有其他物件。稍等下哦，咱伫一首歌曲了，要来了解的是游乐园有机农场小游，伊到底身为一个全职农夫养一个家，伊所有的这个务农的工课，包括有偌尼侪行。先来听这首歌是Beatles 团员约翰兰农 John Lennon 一下好家的好心 Sin 的一首歌曲，这歌哦伊有讲出到。父亲想要保护孩子的那个心情，还说了一些人生道理哦。他说人生很长，你会遭遇很多事，计划赶不上变化，但是不要忘了过马路的时候你还是可以牵着我的手哦。听到这首歌 Beautiful Boy 是 John Lennon 的歌曲，为孩子而写的歌，很多艺术家或歌手他们都很喜欢在自己的人生当中有小宝贝出生的时候为他们做一个特别的纪念作品。那今天小游来，我倒觉得你已经帮小孩留下好多好多很珍贵的时刻，也像作品一样，包括比如说他们在田里面，在菜园一些时刻，我们看起来都觉得哦，好融化，很可爱的画面什么。可是对你来讲，可能那个意义都更多哈、哦，就是小孩子参与的部分。有人说，小孩的画面大概在他15岁的时候要全部删掉，因为他们会很反感那些画面，所以大概之后就要全部删除了。真的、哦啊？那然后我听过一个新闻是法国，他们允许小朋友事后控告爸爸妈妈，就你怎么可以没有经过我的允许，一直放我的那些小时候的照？对、啊，甚至很多爸妈会晒那个小朋友的裸照。哦，对啊，对。长大之后他们会觉得很困扰。对，不过这个当然会有一个。可能也没多久啦，大概国小之后吧，他们就会越来走向那种偶像包袱越来越大的情况，所以很可能你的这些照片啊影片都会变成是记忆资料库里面自己收藏了。对，就压在床底下再翻一翻就好。对，我们永远都是很想抓住他们那个小时候最可爱的时刻。不过在农村的这些生活里面，你现在刚刚讲到你做五家得追残五家嘛，对不？对，还有别行，对不？现在有认真在做的是有差不多一份地菜园在种菜给亲朋好友吃啦、啊哦啊，有差不多有分外地，迄个仙草啦，拢种仙草，对啊。哎，仙草是要过去做加工，还是讲你是卖原料啊？呢？当初的种是因为家己喜欢食小仙草啊，农民都一般的农民都是安尼，我喜欢食啥。嗯、我就种啥，这就是外行农民弄啊咧。我嘛是外行农民，我都会想讲啊，无种看卖。啊，即卖目前是搁在一个摸索那个操作的那个步骤啊，还有那个节奏。嗯，对啊，先加好的仙草种出来，啊，再来讲
要加工要做啥。哦，不过你从来唔捌见过，阿妈无去拜师种仙草。其实起码要做啥物代志，拢问那个谷歌大神就好啊。问网络的对啊。对啊，啥物嘛会甲你讲啊、嗯、啊，对啊啊，再找一些，比如讲改良场的那个资源啊，因拢会甲咱讲啊。嗯，你讲的改良场哦，我有当时啊节目中嘛是报一寡农业方面迄农改场，因如果可能发明啦，或者是发现什么较好的方式啥，都来报给大家知影。啊，伊嘛拢有提供电话，迄电话就等于讲嘛，都那小游历安尼哦，就是有需要卡去问，迄种服务真周到是不？爱钱无？对啊，像我一开始要种仙草，我就卡去问讲啊，我要仙草栽啊，你也使提供给我无？嘿，伊就讲有啊有啊，我有四个品种啊，互你种看卖啊。伊的条件就是讲，你爱互伊回报你种的情形安尼。哦，伊拢伫做研究的对啊啦。对对对，嘿。结果四个品种种下来怎么样？四个品种种下来。长得真的不太一样啊！啊，问题是你咧修行的时阵，拢男男做伙啦，我嘛无袂讲要讲甲分开去试倒一个，迄个胶质较济啊，啊倒一个芳馈较有够，因为我们是研究单位，我是要煮来食的啦，对啊，所以较无研究遐济。安尼你都无回报给伊啊呢？啊，伊是要看讲伫个宜兰地区种起来情形是安怎啊？伊敢会来到咱本地堆中，因为伊个是花莲改良场嘛，伊头两年有来看一个啦，啊后来伊就看我拢囥个遐发臭，伊就袂来啊，对啊，伊讲啊，这个无咧认真做，我袂睬你啊，对啊。嗯，你安尼记录无好，你那是以后又阁有需要要安怎？啊，那有需要的，阁换一块田，讲我要重新开始啊咧。你讲换田，讲个遐轻松，你的田是做的，还是讲有一寡是家己宜兰咱那个祖传？像我阿公一代的田差不多有加半地啦，啊，即嘛是拢分去哦，阮阿伯阿姐啊咧。啊，不过即寡田拢是我咧做的啦。哦，对啊，所以对一寡新进的。想要做农的农友来说，我是很轻松的就会有地，啊也可以乱搞。没啊，尽量我在你去部位啦，哎呀、啊，你要饲鸡、饲鸭、饲牛、饲牛拢会使啦，啊是讲拢看你啊，你对。哇塞，你恁讲出好寡只小农心声呢？你这是定义是小农圈呢，含着金汤匙出生的。赢在起跑点呢，赢在起跑点。不过、啊、你并无讲。真正轻松啊，过得好。我较先听讲哦，你接袂少打工的工课呢？你这有机械嘛，对吧？吼，嘿，对对对。大概在会接的这外部这工课，包括有啥物？主要的工课都是帮人生产安尼啦。哦，对啊，啊，其他都是较少啊，对啊，嗯、对啊，因为家己的产嘛不离啊大吼。对，是还好啦，那该的。惯性的三四十届来比，其实是一点啊尔咧。三四十届，这个筛产哦，所以你讲那是这个打工的部分，主要是帮人筛产。哎，对啊。啊，那布农啊，你是跟叫布农啊寄来的？布农啊，是今年开始，阮家有，就是阮有在地十六个农友斗阵买一台布产机啦。哎呀啊！啊，好，其中两个来报安呢，对啊。啊，其中迄两个敢以前都会晓使报产机，拢袂晓呢。阮都是今年开始练啦，啊，所以今年吼，迄两个报的，大家拢有拢足忍耐啦，因为报甲歪机构出来啦，啊，减一撮的啦，啊，报收亲报收称的啦。哦，大家真正对啊，拢大家今年大家拢足忍耐安尼。那个脾气不离啊好吼，脾气拢真好，真正拢冻会掉。对啊，第一年会使安尼，第二年就用骂呀。对啊。不过无好，第一年变来有第二年、第三年进步对不吼？对啊，就是大家互相体谅啦。哎、嗯、呀，安、啊、我请教一下，十六个人合租买的这布产机，是安那选出迄两个来代表因筛产的？
其实阮是用自愿的啦，哦，因为讲较现实的，大家拢有拢想要拿残保好，特别进去掠雷啊，要顾家己的残啊，嗯，较少人想要帮人服务的啦，嗯、啊，即马就是有一个较。面积做较少的，差不多做教外地，伊都会使，伊都有兴趣帮大家服务安尼啦，对吧？啊，所以才会选到两个农友帮咱报，啊，一个查甫的，一个查某的安尼。哦，有查某的，嘿，有查某的，对嘿。迄查某的我敢熟悉。迄、那个查某的，他的艺名叫做理查啦。哦，有听过，好厉害！其实讲真的，你家己敢有去试看嘛？报餐机的操作？有啦，我是基本的会晓会叮当安尼啦。啊，不过我因为报餐甲晒餐是时间是打做伙的啊，所以我都无去认真接受迄个部分啦。嗯，啊嘛想讲。因为这帮人报餐其实是有打工的机会，会使赚钱的啦。嗯嗯嗯。啊，钱爱大家赚，卖讲我拢要家己赚安尼，嘛无好安尼。嗯。啊，你若加一个打工的机会，就加一个收入，因较会伫个这个农村徛较在安尼。嗯。系啊。你讲到这个打工的机会啊，我想到顶日啦，顶阵嘛，台北有一个抢劫的社会新闻，抢劫的，啊，这个抢劫的这个歹徒咧，原因是讲，迄、那个伫都市哦，做一挂什么餐厅打工从啥，迄收入拢伤少啊，无够开。啊，咱大概嘛知影讲，一般打工时薪大概都是百外块，给给人个呐，够较好诶，要到200块。嘿，真罕呢啊，拢是百外左右安尼，所以像安尼哦，因为刚刚讲日子做歹过，所以我就伫想，小游你诶农村生活，那伊赶快拢大概拢差不多年龄层，其实拢你嘛做遮侪年啊，你对于这种这个收入诶看法是啥？你若是讲甲都市比起来，可能一般伫台北。诶，薪水都是较好诶，都是3万通块至4万块嘛。嗯，对。啊，算算诶，阮安尼伫个庄卡安尼做，其实收入是差不多啦。嘛有哦。嘿，哦、啊，不过阮做半年俩，伊做几年啊？啊，所以阮嘛无较输啊。你真摇摆呢？对，阮无较输对啊。啊，生活阁自由啊，若要困就困，啊，要做就做。啊，要佚佗就佚佗。小游，对啊，你这段话直接可以拿去农委会当那个招农的那个广告词哦。真一个月赶快嘛是有3-4万对啊，阮阁干那才做半年，你现在有没有有点那个隐恶扬善，弄干那讲好听？对啦，啊，当然是有艰苦的所在嘛，每一个行业拢是安尼啦。嗯，啊，都、就是爱家己慢慢啊打拼啊。嗯，对啊。好，这个。考起，那讲到爱拍拼的部分，考起都诶，淡薄啊，这个省略500字，就是辛苦的部分当然是真多，尤其那是够看那辛苦讲到那起囡啊，跟小朋友一起长大，让他跟你有一样的快乐童年，可能这个都值回票价哈。对啊。那来听啊，张悬这首歌《宝贝》，小蛋来跟小蛋来开讲。我的小鬼小鬼，逗逗你的眉眼，让你喜欢这世界。宝贝，在11:36，你等的收听的是 FM107.3 迷你之音，我是大迷，在礼拜天的早上10点到12点。现在这个时间很重要的一件事情要告诉大家。最重要的事要跟大家说，为什么要一直游雷呢？就是要来知道游雷游价勒，这礼拜的游价是起或者是落价，要跟大家说要注意你的油表哦，要赶紧的，现在设定导航马上转向加油站，因为明仔载4月30日开始油要起6角好多。顶一个顶礼拜坤哥逻辑坤哥伊讲啊，讲吼，这政府那落价拢落一煞，啊那起价都起平济，小游你有这个感觉无？
其实还好啦，啊，差嘛是差一个便当嘛，所以免太在意这个代志。哎呦，啊嘛一定爱用啊。是是是，对对对啦，对啦，你讲我你嘛对啦。等来咱的游乐园有机农场，游乐园这个名真好。游乐园就是一个一当七头的所在，所有的小孩子或者是大朋友大汉了拢赶快，因为心目中拢有一个家己的游乐园的想象。对啊对啊。所以你当初是因为你想游，所以就好游乐园，还是什么特殊的原因？主要是讲，依然是我迄个心中大汉的所在啊，这是我足快乐。第二依然生活都是我的乐园呐。哦对啊，所以我都叫做游乐园了。嗯嗯，啊，你这个地点是伫倒位？你敢有开放迄种什么农事体验的对外的？或者是你敢那家己的秘的品牌号名叫做游乐园有机农场？嘿，应该是品牌的部分啦，因为我是较专注伫个生产啦，啊，较少予人客讲来体验一挂迄个农事啊呢，对啊。你的建筑的地点跟固定是伫咱倒位，还是？大部分拢伫个燕山啊啦，啊，家己厝边的则是深沟啊，是郊外地啊，其他的拢伫个我迄个大湖底迄边较济啦，系啊，迄拢是共租来做安尼。啊，毋过嘛是拢亲戚。无，迄都是拢迄个立租金的迄种的。哦哦，六租金的，你安尼像这种租的部分哦，我捌听过小龙在咧讲，租是无契约的，即马哦，拢租地拢无在咧签契约，对吧？是用讲的啦，除非你有特殊的要求啦，像我要签迄个有机认证啊，你一定要叫伊签一个租约，啊不就是讲。写一张纸讲，伊同意你伫咧遮种作三年安尼，啊，你要请有机的就较方便会通过安尼。不过，那有遐多好做产，你嘛有遐多做甲有机啊。一般咱拢真烦恼讲有机哦，你爱有遐多连你规个周围、四口连等的环境啊、水都会来啦、风势啥物，拢袂当有污染着。嘿，对，所以阮就走去迄个大地遐较山顶的所在，边啊。较无田的，拢是树啊，迄种的。迄种地，因为你挖山，就是日头较少，啊，你种出来物件产量就会较低啊。哦。敢那迄种田，遮无人要爱，啊，阮去做，所以你较有机会讲有一个好的生产环境啊。对啊。小游，你的那种舍跟得的那个哲学，我觉得很厉害耶，就是袂去。哎，这些人讲都是衡量哦。虽然迄个所在这个环境没那么的对农作物能够有好收成，可是它反而是干净的，你就等到走嘛，等下当升一挂工，干嘛来讲？较单纯。对啊，环境较单纯啊，啊水较清气啊。嗯。你若伫较挖山的所在，你迄水拢是第一港的。第一港对对对。人无人用过啊。嗯。啊，若你若讲伫个迄个。比较平原的地方啊，迄水拢唔知道几十架田用过，才留在你的田底。嗯，对啊，这是无可避免的代志啊。嗯嗯嗯，你这样对农务农的一寡思考啊，爱选择的方式啥，平常时拢有一个参详的对象无？农的部分主要是拢。家己咧想啦，啊，搁问一挂附近的小农啊，对啊，啊，其实即马是大人嘛，我拢无咧插啦，是讲我若有问题，去甲请教，伊拢会甲我讲安尼。对啊，是大人应该嘛拢真欢喜，你当爱务农吧？敢有人反对诶？是无反对啦，是讲啊，毋过拢会讲。要做得较认真的啦，卖遐欠一角，遐欠一角，你嘛去补补的，拢会嫌安尼啦，嘿啊！是不是听到耳朵长茧了？点点去红脸哦。对啊，对啊。这边呢，咩啊调试？你都有机的，有当下都是因为不用农药，草都真正都生做安尼。你的心态安那调整，真正是多念嘛，是应该爱念。对啊，啊，调整就是调整家己的心态啦，啊，都念惯习，你都无感觉吧？啊。伊嘛知影你袂甲你，伊
伊嘛知影我袂去听，伊嘛不爱念嘛。哦，对啊，有够皮的对啊啦。系啊系啊。咱会记得哦，都只游圣约咱小游，你讲到上辛苦的其实是卖部分嘛哦。嘿，对。嘿，这甲咱讲看卖啊，有偌济爱处理的啊，困难的所在，销售的部分。销售的部分，像一般啦，新进农友，你要卖农产品，一开始就是拢对亲戚开始推广嘛，啊，亲戚去。啊，甲朋友、朋友的朋友，啊，一直推广出去啊。嗯。啊，你若迄个亲戚朋友无够济吼，你要卖一架地来讲，以米来讲，要卖一架地，你都爱真困难啊。嗯。对啊。对啊。所以，迄那伫咧一开始听人讲做保险，赶快拢是为亲戚朋友开始的。你若人脉不够广，就根本业绩就停滞了，业绩拢袂进步。不过你地有伫咧扩大，所以你业绩有进步呢？安怎进步诶？是拄好我迄个较幸运啊！我拄好阮母啊伫台北啊，伊有一个朋友伫咧菜市啊卖地吧，啊伊当年拢帮我卖两架地啦，所以我根本就免烦恼啊。是安尼哦。对啊，伊伫米白地吧店，啊人来买地吧，顺便买米安尼。对。等下，问题伊是卖猪肉啊，米放伫猪肉店，啊，这米的包装啥，这样迄个那个整个画面对吗？你有去看过无？有啊，伊都放在迄个，因为迄个猪肉店都是有个棚架啊，放在四个角落其中一个角落啊，对啊，啊，人家买久嘛习惯啊，啊，你讲卫生是还好，即马拢真空包装，其实。上街是迄个落个顶管有小块油安尼啦，对啊，啊嘛是有你的商标啦，啊刚才嘛有标榜讲是有机耕作，这拢有，伊刚才帮你推销。即嘛其实物件是安尼啦，你若卖出去，你拢免去打啥物有诶无诶，你嘛免讲你有机诶，嘛免讲你友善诶。嗯。伫个台北诶迄个传统诶菜市场啊，物件。主要是两点嘛，一个爱俗，啊，第二个爱好食，嗯，安尼人就买去啊。对，你嘛无管你讲啊有抓无抓啦，嗯哼，那个可能是少部分的人会介意啊。嗯，对啊对啊。听起来袂好呢，因为你放伫个传统市场，就等于是你有很多跟一般的主流的竞争这个计小，你的计小是真迷人的哦。啊，不过你竞争的成本是悬的啊。嘿啊，所以都像拄啊讲的，爱卖较侪包的，你才有迄个一个月三四万块的收入安尼啊，对啊。嗯，安尼，我听起来眉头不会皱皱的吗？你妈妈有替你木头夹夹无？想讲啊，有够辛苦，利润这么薄。其实是我一直想要起价，不过我都无法度过阮母啊一关啊，因为伊会感觉讲。一开始啦，我伫个第一年伫个菜市啊卖是卖一斤40块啦。Uh-huh. 我讲我要起价哦，我要起50块会使无？伊讲40块就足贵啊，你阁要起50块？哎、欸，等下，你的有机米你是有有机认证，你一斤才卖40块？哎、欸，头一年的时阵哦。哇，哎、啊，你今麦卖偌济啊？今麦嘞？今麦一斤偌济？今麦那伫个菜市啊是卖看品种啦，啊有卖60到70吧，都是对40。一年才起10块，嗯，系啊，恁母啊，迄关豆豆啊贵了，对吧？对啊，我就讲安尼，我拢无利润啊，对啊，安尼袂使，啊，都慢慢啊起啊，人客嘛，慢慢啊习惯，嗯，啊，当然会淘汰一寡要食俗的啦，对啊，对啊，啊，不过像即马安尼看起来，应该是还可以啊，嗯，对啊。就基本上迄边猪肉店，甲你负责两家地的对。欸、差不多啦，嘿啊！恭喜在你介绍，要是顶料算是很比较没有70，应该要是算少的啦。一般即马小农的这个稻米啊，讲80、90、100是拢有人订的。大部分拢是80、90、100较济，80上济啦，啊，过来90、100嘛有啦。嗯啊。哦，你安尼你算是大家的公敌哦。哦，你有机的，而且佫有法度卖70，所以
哎，无呢，不过你的销售的这个通路，其实有是属于家己的通路的。有当想，那大家伫咧烦恼讲，哦，人恁拢家己种，啊，家己伫咧卖，啊，价钱遐尼贵，恁到底是拢安那卖？恁哪会拢卖出去？我一般有当听到农民伫讲，就讲，无啊，你都种较少咧，你反正都真正无遐尼亲戚，亲戚朋友，所以就不要贪心。哎，种有够卖就好，生活会滴过就好。啊，不过你种少，你都生活过袂去啊。是吼、哦啊，所以这就是小游。今仔日有法度半工伫遮，坐伫遮个大米开工，互我上感动的，因为伊根本都无闲。最近是伫咧捡福寿螺嘛，吼。嘿，啊，搁贴门啊呢。哦，贴门啊，这么侪家是要贴到歪腰去嘛？贴袂完，对不？都是路边的贴贴的，卖红看就好啊，对吧、啊？啊，你就够注意啦，对啦对啦，卖红看就好啊。咱伫咧这建筑的部分哦，有当下是真正需要家己较主动咧，啊，要来讲家己的物件，讲互人知哦。尤其是即马这种种植的方式，啊，拢靠家己伫咧卖，所以爱即马算讲有当下是要真挑战家己的一寡个性哦。那是一般较内向的啊，拄着我想要要卖米，都还拢爱讲遮侪话，爱介绍家己，吼。以前我是学迄个企业管理的啊， oh. 所以吼、哦、老师有教一句讲，产品家己会讲话啦。Oh. 啊你，你若产品好，你根本免推销啦，伊家己都会行出去安尼，对啊。所以你是学着这句，所以都无啥需要讲的对啊。对啊，我嘛喊你讲推销啊，都、就是朋友介绍朋友，爱你介绍去。你只要对你的产品有信心，你都根本都。免烦恼，免烦恼。所以我相信，所以今仔日有感受到非常淡定的感觉，就是小游散发出来的。一种生活开始就是安尼，真自在啊。遐尼啊，无简单的决定要务农，全职务农，然后跟着小朋友，这个整个过程，你嘛感觉就值得诶，再辛苦也没有关系。对啊，啊，都一般都是人讲。看到囡仔的笑容，什么忝，安那忝都拢袂忝啊！其实都是迄个心情啊！对，真的。节目最后听一首歌，这就是点点好小游，伊袂记哩所有辛苦的这首歌。你讲你要点一首《爸爸去哪儿》？哎，对，要哦，我的两个宝贝儿子跟女儿啦。嗯哼，哎，他们知道这个电视节目是不是？之前在连载的时候，每个礼拜都会看。嗯哼，对、啊，所以他们很喜欢这首歌咯。对啊，好，你在空中呼喊他们一下。龙龙、妮妮、爸爸在空中哦。那、啊、这首歌点给你们听哦。好可爱。他的手掌有一点粗，牵着我学会了走路。谢谢你光顾我的小怪物。这节目最后要来讲，本节目是由火金菇、红卡村啊、土人糕啊、白白白啊独家赞助，感谢收听迷你之音节目，感谢萤火虫、白富羊鸡、彩玉、花嘴鸭及红冠水鸡独家赞助，谢谢您的收听，下礼拜天早上10点我们再见喽，谢谢小游，谢谢，拜拜，拜拜。你拼命发芽，我白了头发。写下一篇呐。